懒不代表没有要求。作为懒人，我家的厨房是我装修花最多心思的地方。想要厨房看着干净整洁，用起来还贼顺手的话，家电要选嵌入式的，收纳也要合理，符合生活习惯。当时为了这个厨房色调统一，减少不必要的家务，我选择了这种可自定义面板的洗碗机，完全与柜门融为了一体。作为懒人，我最喜欢的就是 AI 的功能，所以入手了这台 Como 的合数洗碗机 G52，把手动添加耗材升级成了 AI 智能投放。洗碗机会根据碗盘的脏污情况检测完后实行精准投放，不用自己纠结该放多少洗碗液。搭配这个碗瓣小鲜瓶，一瓶大概能洗20次碗左右，放一次差不多能洗1个多月。除了 AI 智能投放，我还看上它这个 AI 智能洗碗机有12种洗涤模式。但我最喜欢的还是它的 AI 智能洗，每次我都不知道选什么模式好，就直接一键智能洗。洗碗机能够自己检测碗碟脏污程度，匹配适合的水温和洗涤时间。解放双手可不够，解放脑子才是王道。懒人做到底，连腰都不用弯一下。操作面板在顶部的洗碗机，站直也可以轻松操控。洗完的碗当然不需要自己亲手来抹，洗碗机内自动开启85度热风烘干，洗完的碗碟都是干爽洁净的。平时洗碗的时间，我已经躺在沙发上刷起手机了，根本不用起来。它洗完之后会自动开启离子净味鲜存功能，不及时拿出来也没有关系，不会滋生细菌和异味，放个7天都没有问题，连消毒柜都省了。虽然我懒，但我也很节省，绝不浪费。经常一个人在家吃饭，所以洗碗机我就选带有分层洗功能的。少油污呢，单独开启上层洗；重油污单独开启下层洗，洗得干净还节能。懒人选洗碗机还有一个重点，就是售后服务到位，专业师傅上门安装，省心省力。打个游戏的时间就装好了。一向挑剔的我妈来我家之后，再也不说洗碗机是智商税了。